大家好，咳嗽、卡痰以及喘促、笑等等是肺病当中呢常见的症状。在讲具体表现之前呢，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肺的生理功能。肺主气司呼吸，吸清呼浊，吐故纳新，又主宣发肃降，通调水道等等。如果呼吸功能失常了，肺的宣降功能就失调了，就可以出现咳嗽、卡痰、气喘及笑等症状。那么这些症状的基本病机是什么呢？它们的基本病机是肺湿宣降，肺气上逆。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咳嗽，什么是卡痰。古人认为有声无痰谓之咳，有痰无声谓之嗽，有痰有声谓之咳嗽。随着语言的使用变迁和临床的实际情况，现在我们一般把咳嗽呢作为一个症状来对待，就是指的肺气向上冲击喉间而发出的一种咳咳咳的声音。从现代医学的角度来理解，咳嗽呢是一种反射性的防御动作，通过咳嗽可以清除我们呼吸道内的一些分泌物或者气道内的一些异物。但是如果频繁的咳嗽就会影响我们的日常生活，就属于病理状态了。借助咳嗽把痰排出的这个过程就称为卡痰，或者我们说咳痰。中医认为咳嗽即可见于外感病，也可见于内伤疾病，具体来说有虚实寒热的不同。临床当中我们可以根据这个咳嗽的声音为我们诊病呢提供一定的依据。在听病人咳嗽的声音的时候，应抓住哪几个要点呢？首先要分辨是干咳无痰还是咳嗽有痰，然后再听闻咳声是有力还是无力，是重浊还是清脆，以及咳嗽持续时间的长短和伴随的其他特征等等。下面我们先听几个病人的咳嗽声音，看看他们到底有什么不同。第一个人的咳嗽声是咳嗽声高有力，第二个人的咳嗽是咳嗽重浊有痰，第三个人的咳嗽是咳嗽声低无力。那出现这些声音的改变说明了什么呢？临床实际当中，除了辨别咳声之外，还需要结合卡出的那个痰的颜色、形制、量的多少，以及是否容易卡出，以及病史和兼症等等一块儿来分析，为我们诊病提供依据。首先让我们看看从肺中卡出的这个痰是如何分类的。第一类痰是寒痰。寒痰的特征是什么呢？痰色白而质地清晰。第二类呢是热痰，它的痰的颜色呢是黄，质地是粘稠的，所以我们形容为痰色黄而质地粘稠有块儿。第三种叫燥痰，燥痰的特征就是痰少而黏，难以卡出，色呢可白可黄，那有具体的情况具体分析了。而湿痰的特征是痰色白而质地黏滑量多，容易卡出来。除了这几种痰之外呢，还有两种特殊的情况，一种就叫卡血。卡血或者我们有时候也称咳血，它是指的痰中带血，颜色是一般来说是鲜红的，多见于肺阴亏虚或者肝火犯肺症。另外肺痈呢有一种特殊的痰，它的痰的特点就是卡吐脓血腥臭痰，就是里边有脓有血，而且呢伴有一种腥臭的气味。根据咳声和我们刚才讲的痰的特征，下边我把临床上常见的一些情况呢给大家归纳一下。一般来说，如果咳声重浊，痰白清晰，伴有鼻塞不通，多见于外感风寒。如果咳声不扬，痰稠色黄，不容易咳出，多属于肺热炽盛。如果咳声沉闷，痰多易卡出，多属于痰湿阻肺。如果干咳无痰，或者痰少而黏，或者痰中带血不容易卡出，
多属于燥邪犯肺或者肺阴亏虚。如果这个病人表现的是咳声轻轻低微，痰稀色白，气短而喘，多属于肺气不足的表现。此外呢，我们还应该注意一些独特的咳嗽特征。比如说有一种咳嗽我们称为叫犬吠样咳嗽，它是指的空空空样的比较压抑的这种咳声，这个声音就像犬吠，也就是像狗叫的这样的声音的特点。在临床上呢，这种咳嗽往往是由于会厌、喉头疾患或气管受压而导致的，可见于小儿的急性喉炎或者白喉。由于疫苗的使用，白喉发病已经很少了，现在这种咳嗽常常见于小儿的急性喉炎，中医称为急喉音，多由外感风热毒邪而引起。另外一种咳嗽呢，叫顿咳，它的咳嗽特点是这样的：咳声一阵阵的，发则连声不断，在咳声终止的时候有一种鸡鸣样的回声。因为它的病程比较长，缠绵难愈，而且咳嗽是一阵阵的发作，所以呢，除了称为顿咳之外，又有一个名字叫做百日咳。此病呢，小儿多见，多发于冬春季节，多因风邪与伏痰搏结，郁而化热，阻遏气道而引起。总之，临床上应该将咳嗽的声音特点与卡痰的形色质量结合起来，判断疾病的寒热虚实。